一样，我刚刚讲到这个就是第三个单元里面的这个日期部分哦。那当然，每个月的第一天，每个月的第一天用 E day 的就加，就是这个地方插入函数哦。那特别注意，它是根据相差几个月份。好，OK。那你想说，老师，那相差几天怎么办？那就加一就好了。啊，相差几年的话呢？哈，哎，特别注意，相差几年，很抱歉，目前没有像 E day 这样的函数。哦，所以年的部分的话，通常哦会再透过像类似这样 IF 函数了哈，做一个计算的动作。那 IF 函数的话，可能还要再配合 eday 函数啦，这个可能难度会比较困难一些些哈。那后面如果有遇到相关的状况哦，我们再分别说明一下。所以哦，其实日期比较麻烦的地方就是说，第一个哦，它基本上就是一个整数。那这个整数的话，就是跟那个1900年的1月1号哈相差。等于是1990年1月1号是第一天呐，OK 哈，然后再来啊，时间其实就是一天就24小时，所以一个小时就是1/24啦，啊，一定有小数点，所以其实时间的话就小数点，OK 哈，然后再来的话呢，哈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如果说我今天要判断它月份一不一样，哦，所以哦，主要是针对这个地方，假如呢，我把它放大一下，像2月份哈。因为我基本上不希望说，哎，3月份这个地方应该2月不能有这个3月的资料显示在这里，啊，你会发现上面这边有了，这边也有，所以其实重复了哈，应该是把这个 delete 掉。可是问题你不是说叫你这边自己慢慢 delete 啦，OK 啊？如果你下一次假设，哎，你又产生一个新的年历，那还是要 delete，所以其实就是不要你用人工的方式来做。那要怎么办哈？所以这里的话，理论上当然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公式。哎，这个公式的话，其实它有一个地方其实是可以做逻辑判断的。那逻辑判断部分的话，哎，其实就是用 if 了哈。所以第一个，如果；第二个的话呢，如果我要取得日期里面的月份部分，把它拿出来做比较的话，哎，那这地方怎么？你可能第二个你需要用到一个叫 mans 函数的。OK，慢死，然后把那个日期丢给他，他就会帮你取得月份的部分啊，比如2月，那跟下一个储存格比一下，月份如果不一样的话，那当然了，不一样就是清空啊，清空就两个双引号。那反之的话呢，就是跟原来一样，把这个 A2 加一给输入了。OK，所以怎么办呢？一哈，我习惯什么？把这个 A2 加一先选起来，剪下来。二的话呢，做一个逻辑判断。那因为我根据刚刚的逻辑哈，我就想到，哎，第一个逻辑哦，按确定。第二，按这个逻辑要怎么判断呢？哎，就是哈，如果我因为我现在在 A3 嘛哈，如果我现在 A2 哦，所以 A2 的月份哈，所以用 mans 刮胡哈，把那个 A2 这个储存格里面的月份先抓出来一下，然后跟什么比呢？哎。跟 A2 哈这一天呢，如果加了一天之后，月份哦，如果不一样的话，不一样是这样，小于大于，不一样啊，把这个前面的公式再复制一下，哦，把 A2 这个储存格里面的资料哦，帮我再加一天看看，加了一天之后呢哈，如果它两个月份不一样的话，那当然了不一样哦，主要是想要抓不一样，不一样就是把它清空，比如说像刚刚2月跟3月不一样。那应该输出就清空，没有东西。那反之的话呢，输出什么啊？原来输出什么就是输出一样，A2 加一，OK 哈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公式就完了。我想到的大概是这样的。不过同学说，啊，老师呢，这个不等于，我可不可以不要不等于？我用等于可不可以？也可以啊。如果你用等于的话，那这个 true 跟 false 颠倒一下就好了，OK 哈。那当然，主要 true 跟 false 都。只是说呢，你想说老师为什么你用不等于啊？因为我觉得这样逻辑会比较符合我刚刚讲的那个逻辑的顺序。OK 哈，如果月份不同的话，那我就清除；反之就 A2 加一。哎，这样感觉比较符合我刚刚讲的逻辑啊。如果我用那个等号的话，那基本上当然就跟我的逻辑叙述不一样嘛。所以其实当然就要转个弯，反而会。容易哈出问题，OK 好，按确定之后的话，那我们把它向下填满。理论上因为月份都一样，所以这个应该完全不影响。
会有影响的话，应该是在这边向右拉的时候呢，二月哈、哦、变三月的时候呢，哎，那三月一号就不见了。哎，为什么不见？因为呢这边是清空，可是呢下一个储存格就出问题，什么问题呢？哎，仅 value 错误。为什么仅 value 哈、哦？道理很简单嘛，因为哈、哦。如果呢，我拿上面这个储存格去判断说它的月份的话，那各位可以看到，上面这个储存格有没有日期？完全没有。所以为什么会显示仅 value 的错误呢 ？value 指的说，哎，你不是要我去把那个储存格里面用 mines 哈、哦、帮我去做个判断？可是问题你里面完全没有日期的这个资料啊，那意思就是说你给我错误的资料的意思啊。OK， 哎，那怎么办？啊，我们前面有教过同学一个函数啊，如果有错误讯息，如果你要把它过滤掉的话，哎，有没有想到一个函数？那个函数叫 if a 嘛，所以哦，你可以再把这个公式哈、哦，把它剪下来 ，if 哈、哦、不包含等号哦，然后呢，插入函数的地方呢，找到逻辑里面的 if a， 哎，这个还蛮好用的，只要有那个仅开头的错误哦，那我们可以把它怎么样？打开之后，把刚刚的公式贴到 value。那如果有错误的话，他帮你过滤哦，过滤到变成什么呢？变成没有资料啊，没有，不要显示那个错误的话，那就双引号两个就可以了，清除。那你想说，那如果正确的话呢？啊，正确不影响 ，OK， 也就是原来哈、哦，如果假如没有错误的话，那它一点事都没有，也就是保持原来的状态 ，OK， 好、哦，那我们按确定之后的话呢，再来呢向下。OK， 然后向右的话，那我们看一下结果 O 不 OK？ 理论上应该，假如说过滤嘛，哦，把它变没有这个意思了，哦 ，OK， 哎，没有了 ，OK， 啊，当然呢，以后右边其他的 O 不 OK 呢，把它拉到 L 栏放开，哎，你会发现哦，这个地方呢，它就自动帮我把它清掉了。那好处就是说了哈，因为我现在呢，每年的第一天是2015，如果我把它改成2022好了。当然你会发现 Enter 哈、哦，它底下呢也会跟着变动，好、哦、啊。如果说是28天一样，28天啊，只是周期不一样了，啊。不过如果把它改成2023好了，2023不是29天，哎，还是28天，好、哦、啊。假如说了哈、哦，如果我把它改成有一个，哎，29天有没有？那29天呢，同一个月份它就会出现。底下应该是三月，三月就怎么样清除掉，那这个底下也会把它用 if error 再过滤掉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它就会自动啊帮我填上每个月哈、哦、不同有没有？所以哦，你会发现刚刚第一个横向的用 eday， 它只要前面变，后面就全部跟着变了。那底下这个的话会跟着上面啊、哦，底下这个会跟上面，所以哦。这样的话呢，就可以把一整年年历做出来。而且，如果你假设今天输入哪一个，什么2021啊，后面一样都1月1号，它就会把2021的整年的年历啊、哦，通通显示出来。OK， 哎，所以其实这样还蛮方便，年历就有了。OK， 那第二个的话，如果说，哎，老师，我希望哦，礼拜六呢，帮我换一个颜色啊，也许呢，用什么呢？哎，深色的这个绿色好了哈，深绿色，拿底的话变浅绿色，啊，类似像这样，比如说我今天字变深绿色，然后呢底色的话呢变成浅绿色，那红礼拜天的话呢，那字变成红色，底的话变黄色，哎，这样子。那问题来了，如果哈一整年刚好有52周，那52周岂不是要52次的格式化吗 ？OK 哈。那顶多你比较聪明，你可以用什么了？哎，油漆桶设定格式啊，你点啊还记得点两下嘞，点一下是只能复制一次，点两下的话呢，可以不断复制啊。比如礼拜天，礼拜天，但是不对啊，这样很浪费时间。那有没有什么方式哈、啊，可以让我快速的礼拜六、礼拜天哦、啊，就一次全部完成的？哎，当然有啦，好啊，待会我们要讲，至少有两个方法，一个方法是。用内建的方法叫做新增规则，有没有？那这个的话呢，变成说哈，你就是用套用里面的功能了。这功能其实还蛮好用的。那这里有个规则，规则的话呢，就是告诉他说呢，如果储存格里面哈，哎，发生这个你要的资料是什么样的逻辑，所以里面一定要给他一个逻辑。
如果那个逻辑为 true 的时候呢，那就帮你做什么样格式化？比如说，如果呢判断一下那个储存格里面的资料，假如是礼拜六，那我就给刚刚礼拜六的格式；如果礼拜天，就给礼拜天的格式。那怎么知道说是礼拜六、礼拜天？这个时候可以用一个函数叫 weekday。OK， 好，所以待会哦，你们如果要做这个部分的练习的话，那可以先切到什么？这个 weekday， 好，然后试试看哦。这个日期是礼拜几？那当然我们可以用插入函数，找到日期时间里面的 weekday， 好 ，w 应该在后面，好 ，weekday， 哎，这 weekday，OK，、okay, 好，然后呢，给这个日期按确定。那一般return type 一般是保持空白。那特别是5的话是礼拜几？哎，特别注意啊，向下填满了。63，哎，那你想说563这代表礼拜几呢？当然哦，有个方法，如果你不知道没关系啊，你格式化一下，可以把它改成日期里面的星期几或周几，它会显示出来。那其实啦哈，我们感受一下，其实哈，你。因为呢，这个 Excel 是美国人发明的，哦，所以呢，哈，他们基本上呢会按照他们的逻辑，也就是一个礼拜的第一天，哈，当然是礼拜几，礼拜天嘛 ，OK， 所以哦，五的话指的是什么？礼拜天，哦，然后礼拜一、礼拜二、礼拜三、礼拜四 ，OK， 所以理论上五的话应该礼拜四 ，OK， 那六的话应该礼拜五。哦啊，所以最后一天7的话，应该礼拜六啦 OK 哦，所以这个地方可能要注意一下哈、哦。所以请各位试一下啊，你想说为什么会需要用 weekday 呢？主要、哦、我们待会呢会练习，如果要礼拜六、礼拜天不同格式的话，那可以从新增规则里面帮我做格式化，或另外一个方法写 VBA 哦，两个方法都 OK， 试一下哈、哦。那我把那个画面哈、哦、再停止共用一下。哦，那另外刚刚我做的那个公式哦，云端白板其实里面也有，就是在第三个单元里面的程式码哦。那我刚刚这个 if 哦，所以哦，先 if max a 2，然后如果不等于 a 2加一的话，那帮我清空一下。反之的话呢，就是 a 2加一哦。试试看在云端白板的第8页哦，里面的话就会有 if a 2的公式哦。